李白詩文選閱讀詩文。靜夜思版本一。床前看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山月，低頭思故鄉。版本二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望天門山。天門中斷楚江開，碧水東流至此回。兩岸青山相對出，孤帆一片日邊來。黃鶴樓宋孟浩然之廣陵。故人西辭黃鶴樓，煙花三月下揚州。孤帆遠影碧空盡，唯見長江天際流。早發白帝城。朝辭白帝彩雲間，千里江陵一日還。兩岸猿聲啼不住，輕舟已過萬重山。訪大天山道士不遇，犬吠水聲中，桃花帶露濃。樹深時見鹿，溪午不聞鐘。野足分青靄，飛泉掛碧峰。無人知所去，愁已兩三重。到荊門送別。道遠荊門外，來從楚國遊。山隨平野盡，江入大荒流。月下飛天鏡，雲生結海流。仍憐故鄉水，萬里送行舟。送友人。青山還北國，白水繞東城。此地一為別，孤蓬萬里征。浮雲遊子意，落日故人情。揮手自知去，蕭蕭斑馬鳴。登金陵鳳凰台。鳳凰台上鳳凰遊，鳳去台空江自流。吳宮花草埋幽徑，晉代衣冠成古丘。三山半落青天外，二水中分白鷺洲。總為浮雲能蔽日，長安不見使人愁。憶秦娥。簫聲熱，秦娥夢斷秦樓月。秦樓月，年年柳色灞陵相別。樂遊原上清秋節，咸陽古道陰塵絕。陰塵絕，西風殘照，漢家陵闕。關山月。明月出天山，
蒼茫雲海間，長風幾萬里，吹到玉門關。看下白登道，胡窺青海灣。由來征戰地，不見有人還。戍客望邊邑，思歸多苦顏。高樓當此夜，嘆息未應閒。月下獨酌，花間一壺酒，獨酌無相親。舉杯邀明月，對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飲，影徒隨我身。暫伴月將影，行樂須及春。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亂。醒時同交歡，醉後各分散。永結無情遊，相期莫雲漢。宣州謝朓樓餞別教書宿雲。棄我去者，昨日之日不可留；亂我心者，今日之日多煩憂。長風萬里送秋雁，對此可以酣高樓。蓬萊文章建安骨，中間小謝有清法。俱懷日慶壯士飛，欲上青天攬明月。抽刀斷水水更流，舉杯消愁愁更愁。人生在世不稱意，明朝散發弄扁舟。行路難，金樽清酒斗十千，玉盤珍羞值萬錢。停杯投箸不能食，拔劍四顧心茫然。欲渡黃河冰塞川，將登太行雪滿山。閒來垂釣碧溪上，忽復乘舟夢日邊。行路難，行路難，多歧路，今安在？長風破浪會有時，直掛雲帆濟滄海。春夜宴桃李園聚，夫天地者，萬物之逆旅。光陰者，百代之過客。而浮生若夢，為歡幾何？古人秉燭夜遊，良有異也。放陽春照我以煙景，大塊假我以文章。會桃李之芳園，聚天倫之樂事。群貴盡壽，皆為惠憐。吳人詠歌，獨慚康樂。休想微爾，高談轉清。開瓊筵以坐花，飛羽觴而醉月。不有佳作，何生雅懷？如斯不成，罰依金谷酒數。將進酒，君不見黃河之水天上來，奔流到海不復回。君不見
高堂明鏡悲白髮，朝如青絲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莫使金樽空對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盡還復來。烹羊宰牛且為樂，會須一飲300杯。岑夫子，但憂生，將進酒，杯莫停。與君歌一曲，請君為我傾耳聽。鐘鼓饌玉不足貴，但願長醉不願醒。古來聖賢皆寂寞，惟有飲者留其名。陳王昔時宴平樂，斗酒十千恣歡謔。主人何為言少錢，徑須沽取對君酌。五花馬，千金裘，呼兒將出換美酒。與爾同銷萬古愁。廬山謠寄盧氏寓虛州。我本楚狂人，鳳歌少孔丘。手持綠玉杖，朝別黃鶴樓。五岳尋仙不辭遠，一生好入名山遊。廬山秀出南斗旁，屏風九疊雲錦張。影落明湖清代光，金闕前開二峰牆。銀河倒掛三石梁，香爐瀑布遙相望。回崖踏嶂凌蒼蒼，翠影紅霞映朝日。鳥飛不度吳天祥，登高壯觀天地間。大江茫茫去不還，黃雲萬里動風息。白波九道流雪山。號為廬山謠，慶因廬山法。閒窺石鏡清我心，借公行處蒼苔沒。祖佛還丹無世情，琴心三疊度初成。遙見仙人彩雲裏，手把芙蓉朝玉京。仙期漢漫九垓上，願接盧遨遊太清。夢遊天姥吟留別，海客談瀛洲。煙濤微茫信難求，越人語天姥。雲霞明滅或可睹，天姥連天向天橫。勢拔五岳掩赤城，天台48000丈。對此欲倒東南傾。我欲因之夢吳越，一夜飛到鏡湖月。湖月照我影，送我至剡溪。借公宿處今尚在，綠水蕩漾清猿啼。腳著謝公屐，身登青雲梯。半壁見海日，空中聞天雞。千岩萬轉路不定，迷花倚石忽已暝。紅袍龍吟隱岩泉，律森林繫驚塵顛。雲青青繫玉宇，水淡淡繫生煙。列缺霹靂，丘巒崩摧。洞天石飛轟然中開，
清明浩蕩不見底，日月照耀金銀台。危為醫繫風為馬，雲之君繫紛紛而來下。虎鼓瑟繫亂回車，先知人繫列如麻。忽雲貴以拍動，仿驚喜以長遮。惟覺時之枕席，失向來之煙霞。世間行樂亦如此，古來萬事東流水。別君去繫何時還？且放白鹿青崖間。須行即騎訪名山。安能摧眉折腰事權貴，使我不得開心顏。蜀道難。噫嗚呼，危乎告哉！蜀道之難，難於上青天。蠶叢及魚凫，開國何茫然！以來48000歲，不與秦塞通人煙。西當太白有鳥道，可以還絕峨眉巔。地崩山摧壯士死，然後天梯石棧相勾連。上有六龍回日之高標，下有衝波逆折之回川。黃鶴之飛尚不得過，猿猱欲度愁攀援。青泥何盤盤，八部九節凝岩亂。捫心力整仰脅色，以手撫膺坐長嘆。問君西遊何時還？畏途讒岩不可攀。但見悲鳥號古木，雄飛雌縱繞林間。又聞子規啼夜月，愁空山。蜀道之難，難於上青天。使人聽此丟朱顏。連峰去天不應埕，枯松倒掛已絕壁。飛吞瀑流爭酸灰，砯崖鑽石萬壑濬。其險也若此，嗟以遠道之人胡為乎來哉！劍閣崢嶸而趨危，一夫當關，萬夫莫開。所守或匪親，化為狼與豺。朝避猛虎，夕避長蛇，磨牙吮血，殺人如麻。錦城雖雲落，不如早還家。蜀道之難，難於上青天。側身西望長知遮。